八月十日，由国家体育总局社会体育指导中心主办，一点资讯，北京龙腾奥赛体育协办的向上吧中国全国全民引体向上大赛新闻发布会暨启动仪式在北京正式召开。国家体育总局社体中心主任范广生、一点资讯 CEO 李亚、一点资讯高级副总裁金志等领导嘉宾莅临出席。图为一点资讯 CEO 李亚做现场致辞。一点资讯 CEO 李亚在启动仪式上做现场致辞，他表示，我们不希望用户仅做一个低头族，而是希望用户身体向上，精神向上，合二为一。一点资讯有高度的责任感和价值观，让用户获得价值，也让媒体的价值承担能够通过我们的服务体现出来，这是此次合作的初衷。李亚表示，一点资讯的平台定位是价值阅读，希望能够引导用户获得对工作、生活、健康、教育、旅游、投资、消费等方方面有用、有价值的内容。正是这样的定位，使得一点资讯成为互联网新规后施行后首家获得互联网新闻信息服务许可证的资讯客户端，也肩负着国家文化体制改革试点的使命。目前一点资讯的日活跃用户6400万，而针对此次全国全民引体向上大赛，平台开设了专门的健身频道，为大赛提供海选报名、资讯、直播、短视频等全方位服务。图为一点资讯 CEO 李亚现场体验引体向上项目。以下为李亚演讲速记精编，非常荣幸能与各位齐聚向上吧中国大赛的启动仪式。大家知道，两天前是北京奥运会的十周年，一点资讯做了5分钟左右的短视频，帮我们回顾从2008年8月8号晚上8点开始，那个夏天所发生的事情。看到视频的时候，我非常感慨，我们每个人可能都会想到那个时候自己在什么地方，处于人生的哪一个阶段。更重要的是，在经历了中国向全世界展示自己崛起的盛会后，我们每个人从身体到精神如何走过这十年。刚才在来的路上，我收到了自己加入的健身中心会籍管理员发来的微信，说亚哥，你的会员要到期了，好几个月没来了，是怎么回事儿？我去年10月份开始锻炼，但是到今年春节后就一次都没有去过，可能跟很多朋友一样，都是工作太忙，实在没有办法。实际上，无论是对个人还是社会，我想没有任何东西能够比我们的身体健康更重要。所以当龙腾的张总跟我们联系，我感觉这是个机会，国家体育总局发起的这场全民参与性的体育赛事对我们来说非常有价值。刚才范主任也提到，引体向上在我们读中学的时候是一项体育考试科目，我自己在上学的时候，引体向上一直是一个难题。今天看到这个，我想是不是该展示一下，几个月不锻炼，现在完全没有信心能做成什么样。但我想，这样一个机会对于个体、社会和像一点资讯这样的媒体来说非常重要，这也是我们为什么需要积极参与此次合作的原因。在这里跟大家介绍一下一点资讯。首先从用户覆盖面和传播力来讲，现在每天有6400万人在使用一点资讯获取信息，除了我们自身的客户端，每一个 OPPO 手机和小米手机用户都能够通过内置新闻资讯 APP 和浏览器获取我们全面的信息流资讯服务。我们不希望用户做一个低头族，而是希望用户身体向上，精神向上。我们的平台定位是价值阅读，希望用户获取的内容不仅是有趣有料，更是有品有用的，要对用户有价值，对社会有价值，引导全社会群体能够从我们的资讯中获得对个人工作、生活、健康、教育、投资、消费等各个方面都有用且有价值的内容，引导全社会崇德向善，也是精神的向上。这种精神的向上和身体的向上是应该合二为一的。中国互联网新闻信息管理新规出台以后，
一点资讯成为了第一家获得互联网新闻信息服务许可证的网络媒体平台，而且肩负着国家文化体制改革试点的使命。我们这个企业有高度的责任感和价值观，这种价值观是让用户获得价值，也让媒体的价值承担能够通过我们实际的服务体现出来。因此我们非常积极地投入到这样一个盛大的赛事合作中。如果大家下载一点资讯，可以搜索到拥有上千万订阅量的健身频道。一点资讯现在已经把频道主要的展示内容改成了向上，把中国赛事的内容集合，为大赛提供海选报名、资讯、直播、短视频等全方位服务。一点资讯通过鼓励人们的主动兴趣表达，通过发现人们工作生活中方方面面有价值的兴趣维度，提供给人们超越消遣性的资讯内容，致力于真正在各个方面促进人们的身心健康。另一方面，要让这样一个赛事走进乡镇、街道、学校、连队，也走进企业，我们回去以后也会跟龙腾一起商量如何在企业办公环境中合适的鼓励引体向上的活动锻炼。以前一点资讯有一个传统办公室运动项目叫平板支撑，这个动作趴在地上就可以完成，特别简单。每天下午四点，全员会进行平板支撑比赛。后来搬到一个办公空间更拥挤的地方之后，这个传统并没有大规模坚持下来。今天来了不少同事，我想借这个机会表个态，要让自己的员工身体变得更棒，不能每天加班到十点。企业上去了，如果自己个人身体毁了，确实没有价值。我自己也表态，会以个人名义参与到这个大赛中，希望一点资讯能够有机会跟在座的各位合作伙伴一起，在国家体育总局的指导下，与龙腾奥赛协力将这个活动成功举行，一起为向上把中国努力。谢谢。